欢迎来到我制作天贝的中央厨房，来，我们进去吧。我是今年2021年3月搬进这里的，我是梁英红，可是大家都叫我 Angie。我是 Angie's Tempeh 的创办人，在本地制作天贝。这里是我的发酵室，我们需要在这个地方控制我们的天贝温度还有湿度，发酵好的天贝它有一层白白的，这次代表它发酵好了，摸起来时候你会感觉它是有一种软软的感觉，因为它的酵母还是活着的。梁英红大学是主修会计，促使他踏上创业之路的原因要追溯到他的大学时期。我是在澳大利亚上大学，那里的生活习惯跟新加坡很大的差别，第一次独立生活觉得很难适应，觉得很寂寞很迷茫。我那时候虽然有到学校的辅导中心要求协助，但是都没有改善，所以我决定要自己找办法。为了找到正确的引导，梁英红开始阅读有关身心灵健康的书籍。就是从那时我从书本找到了心神寄托，书中的智慧安抚了他的思绪，也改变了他的饮食习惯。我决定吃素，当个慈悲的人，不要伤害这些小动物，还可以降低这个碳足迹。梁英红认为，畜牧业对环境造成的伤害与负担远大于农产业。在他吃素后发现，虽然豆类能够提供丰富的植物蛋白质，但豆类对某些人而言是难以消化的。然而由黄豆制成的天贝不但保留豆类的蛋白质，更因发酵后含有额外的营养，促使他萌生学做天贝的念头。我是在2018年开始在网上学怎么做天贝，尝试了大概3个月，但是一直失败。2019年时候，我决定到印度尼西亚学怎么做天贝，那里的师傅教我怎么做大量生产这个天贝。我自己是个素食者，我讲可能新加坡其他的素食者也是因到了一样的这个问题，他们无法拿到这个植物蛋白质，所以我想做这个天贝提供给他们。梁英红在2019年4月成立公司，便马上投入天贝的生产。这里是我的仓库，这里有黄豆，有鹰嘴豆，还有这个是荞麦，各种不同的豆我们都是拿来做天贝的。有别于传统的黄豆天贝，梁英红发挥创意，选择了各种不同的豆类，让人耳目一新。此外，在本地制作的天贝运送时间较短，有效抑制天贝熟成后持续再发酵，保留天贝的原味，因而虏获不少支持者。林玉玲就是其中之一。嗨，这是你的天贝。我是在社交媒体上看到 Angie's Tempeh 的，看到的时候我就觉得很好奇，想买来试试看，因为它看起来很健康，又有鹰嘴豆，又有黄豆，而且还有藜麦。我爸爸本身是很排斥传统 Tempeh 的，因为他不是很能接受 Tempeh 的味道，但是我买了 Angie's Tempeh 之后，我们家里的人都能够接受，可能是因为新鲜的原因吧。这个天贝它是本地制作的，能够减少碳足迹，减少地球的负担。我其实从小就体弱多病，然后前一两年还出现严重的消化问题，后来经过中医的调养之后，现在身体才比较好。天贝它是发酵过的，能够帮助我消化，有健康的身体我们才能够维持我们日常的运作，能够让我们有更好的体力和心力去追求我们想要完成的梦想。虽然产品获得顾客的支持，但梁英红创业初期孤身作战，差点就放弃了自己的梦想。这是我第一次创业，我其实没有什么经验，一个人在做这个生意，从早做到晚，所以非常不容易。很多人都会怀疑我，这个小女孩做天贝，一定不会成功吧？我曾经有想要
放弃。Angie 啊，我在想要做一个新的天贝，我们用红豆来做。所幸梁英红在2019年年底遇到目前的生意伙伴吴明吉。吴明吉的加入不但减轻梁英红的负担，两人也合作商讨策略，提升竞争力。事业才刚稳定下来，却突然爆发冠病疫情。当时梁英红一度担心生意受到波及，结果销量却意外的不跌反增。这个疫情引起很多人抢购，尤其我的顾客都是素食者，他们担心没有东西吃。当时我觉得我做的天贝真的是对我这些顾客很重要的。危机当下，持续供应粮食成了稳定日常运作的重要关键之一。当不少行业开始裁员时，梁英红却增加人力，扩充生产线。厨师蔡文川就是那时候加入这个团队的生力军。2012年的时候，我是在 ID 读烹饪的，毕业之后我就开始做烹饪的工作。去年2020年，就是疫情开始的时候，我就失业。好了。正当蔡文川苦恼如何维持生计时，他在朋友推荐下受聘成为制作天贝的师傅。这份工作虽然是从我家来外边是有点远，可是我就试试看，毕竟我小孩还蛮小，所以经济方面我是还是觉得很重要。这是鹰嘴豆，这个豆是已经煮好了，我们已经加过酵母啊，还有那些粉这些之类的东西，现在是在做包装。包好了之后我会交给我同事，他会帮我打平窑之后，然后放进里面那个房间里面去发酵。就越做越开心，因为有时偶尔老板就会跟我们讲我们要研发这个新的产品，我们就拿我们的做的单杯来研发这个新的产品。这个饺子是完全用 Tempe 做的。那这个看起来比较好一点，因为它看起来比较硬一点。研发新的食品可以让更多人接触到这个健康的食物，我希望以后能够带给社会更多的正面的影响。